你也被生活打趴下过吗？这4个字是无数人的救命稻草。人生海海，失败不过一朵浪花，英雄的光环也会被人当笑话。重要的是能活着，继续前行，记住该记，忘掉该忘，找到你的救生圈。技能、爱好、游戏，学会和不确定共处。人生海海，山山而川，不过尔尔。你以为天大的事，放进生命长河，不过一粒沙。敢死不叫勇气，活着才是。